我喜欢小眼睛的男生。哎呦，哎呦，会选会选小眼睛，大哥很棒很棒，得意太早。哦，那小眼。你自己找吧，我们自己找吧。叫你们爷爷，太厉害了！哎，来来来来，不得了了，哎呦，不得了了！哎，这个，这个是，哎呦，哎呦，这应该是你会放大看吗，吴尊？影片截图吧，放大看，我这已经够大，这够大。吴尊只要这一节，全部。这个就是很有气质，真的员工。哎，我喜欢他鞋，鞋好有气质哦。嗯，上班穿这种鞋很有气质，清新脱俗。这清新脱俗，对啊，这个在当年来讲不得了，侠女的那种气质，小龙女，小龙女。对，来欢迎范妮莎，欢迎范妮莎，范妮莎 ，Vanessa， 哎 ，Vanessa， 哎，哎，好瘦哦，好瘦。大家好，嗨，你好，我是范妮莎。你会不会太瘦？对啊，有一点瘦。对呀，太瘦了吧？嗯，你现在是科技业务。对，我现在转行了。这个是科技业务的时候。这个是车业的时候。你是车的业务 ，sales。对，我之前是卖车业务。哦 ，sales。那你那时候是帮公司拍影片而爆红？对，因为那时候我们有一个新产品是 VR， 很多媒体要来拍，拍这个 VR。嗯。对，然后就是要。要有一个示范员，嗯，人家公司就是直接叫。那个时候你已经转业了。那时候我还在车业。车业我还在车业。车业要 VR 是。对啊。就是那种试驾，模拟试驾这样子。对，就不用就真的出去开车试驾。我是很酷哎。对对对。那可以乱撞没关系。真的，就是带着然后就在开。对对对，就是那是 HTC 的新产品。哦，是是是是。来，我们看一下照片，工作照。哇，哎呦，方大同。哇！哎呦，这你是头又塌了，好对，这不得了哎！哦呦，再下一张，哎呦，哎呦，八六就八六嘛，八六八六在哦，哦，八六八六八六好哎，八六 CP 值超高的，对，再来，帅，哦，吴尊，不是啊，这是什么？我是客人，解析度没那么低吧？交车交车的照片，赞啊！我跟你买车心旷神怡耶，真的，就想再买一台。谢谢谢谢。可是你因为他这个亮丽的外表，所以交车的时候公司不敢让你一个人去。对，就是会特别派男生的同事陪我陪你一起。对，那是不是有遇过什么事情？对啊，我在卖的时候曾经就勾勾底，有些因为爆红，台北交车再下车高雄。对，因为那个那时候上论坛的时候，就是会有一些。一些男神网友就是为了来看我，嗯，对，然后所以就是上司就是会怕我有危险，对，就是会请男同事陪我一起去这样，是，对，你不喜欢人家杀价，对，因为卖车真的是卖车为什么不能杀价？杀一点应该都会杀吧，多多少少吧。卖车拿一口价，对啊，你也太硬了，折扣吧，下个行车记录器，还是有个扣打可以那个的吧？有扣打，但是有时候都会就是超过我的扣打。哦，他的意思是在一定的扣打之内是可以答应，是 OK 的。比如说，我们就是。哦，在这个便宜点，然后给你凹什么，隔热纸啊，隔热纸、脚踏垫那些都可以，可以嘛，对不对？对呀，上次我买这个 sales， 我说，哎，我这个脚踏垫我要塑胶，他讲，什么？好凶，不是，那个根本就是本来就会给你的嘛，对啊，对，但是有时候他可能杀车价杀太多，我没有杀车价，哦，你没有杀车价，原价，但是我要脚踏垫，他说，哦，那可以啊，那他很赚呢，那很赚，那你遇过杀最多杀价的，杀价是杀多夸张，对啊，你说120万，你说剩120万，其实要看他的那个我们每个月的那个扣打，都会不一样，就是会看公司怎么规定总扣打，对，就是这台车的总扣，我觉得你个人啊。个人吗？不是，算是，就是比如说我有可能便宜这张杨振达20万，但我也同时我可以便宜他30万，这样是不是这个意思？不是，我是打比方，不是这个数字。对。为什么你便宜他三十几？因为你好轻，打比方。你那这个真的要缘分运气耶。对啊，刚刚已经弄到30万被扣掉，我再找他，我只剩20万。对，对不对？会是这种情况。哎，帮我约那个 sales， 我今天晚上请他吃龙虾。还没买之前就先巴结，哎呦，是不是？你是外貌协会的？我还蛮外貌。你外貌协会，你的条件是什么？
拓出来，我们听一下外表够不够外貌。对，我喜欢小眼睛的男生。哎呦，哎呦，会选会选小眼睛大哥，很棒很棒，得意太早哦。那小眼睛刚小眼睛一出来就呵呵呵呵，小眼睛为什么呢？可以啊，就是比较可爱。可爱，身高呢？身高一定要180以上。好，没有没有，外貌可是一定要吗？没有，可是他说立冬。你可以，为什么？因为他眼睛也蛮小的，然后他又蛮幽默，因为我喜欢幽默男生。对，真的真的，但是他没有180，你就 OK 了，就接受了。就是感觉对。174哦，174吗？哎，你给人家一个笑话，人家说你幽默。对，幽默。撩他就幽默的男生。老骚可以拿出来用，我最近都没有准备。对啊，好突然啊，松懈了哈。我问你哦，耳朵又红了，在想哦。母鸡，你知道母鸡吗？母鸡，母鸡如果问他问题的时候啊，他如果知道的时候，他就会一直点头。那如果他不知道的话，他会怎么样？摇头。没有，他会开始这样抖。你知道为什么吗？为什么？因为母鸡抖啊，母鸡抖。母鸡抖啊，母鸡抖。但是我跟你讲，你真正打动他不是因为这个，是什么呢？不是母鸡抖，他觉得你很 man。为什么？就你可以按我听到这个，你贱的啦，很 man。你们不能每次 setting 都放。你听他讲 ，man 不 man？ 蛮 man 的，真的。所以今天我们张一舟表现10秒，可以示范吗？哎呦，哎呦，要求了，而且两只，然后我们再帮你插嘴巴两只，然后而且不抖。哎呦，好来来，好不好？来来来来，电池换过了，我不抖了。电池换过了哈，换最强的，最强的，220的，220最强了。你要喊预备啊！你自己喊下令。预备，你帮我喊。不是不是，你转过来一点，看着他，然后 man 脸。你说这样吗？对，然后 man 脸，好不好？然后按着，好不好？好奇怪。预备，预备喽！好紧张哦。你一、二、三。你自己走，你自己走，自己走。哎，这样很 man 的，很 man， 人家超贱的耶，对啊，也都赞同哎。我跟你讲，大家觉得是假的，吴尊的，哎，超贱的，我这没有，我知道是真的，没有，大家都知道是真的，一定要的啊，顺便吹票，告急了，告急了，告急了，一边按一边讲宣传日期啊，他以为谐星只有，而且我跟你讲啊，搞笑的那一天表演的时候，每一个人台上就20秒，对，也可以剧演呐，太恐怖了，那是告别的，预备，真的很电吗？真的，不会啦，预备。气，我转过来再按。转过来，预备，好帅帅帅！11月24、23，搞笑。错干了！再见！吓到我了，糟点了！骂他脏话，行不行啊？哎，你吓他一跳，我也吓一跳哎！不是你也太弱了吧？但是这个手麻掉哎，那手就麻掉了。太，那个真的很电啦，真的很电啊！不要每次拿出来，哇，好可怕！不行啊！干嘛？该你啊，该我，不然呢？我可以争取吗？如果比他垫的久，今天开始心目中排行榜第一是我。好，比他久哦，这么随便，快点哦。哎，很难啊，很难啊，真的。明哥来，明哥来了，预备，后面后，为什么要争取这么无聊？预备，气，垫比再垫多，哇，不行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 ，张力都很强哎。不行不行不行 ，OK OK， 但是我没有丢掉，我没有丢掉。我跟你讲，在这一条路上，电笔这条路上，是，我叫你们爷爷，太厉害，你好厉害哦，你丝袜也称王了，现在电笔又称王。对啊，但这不是什么吉祥的东西。不会了，不会了，不会了，很棒。那今天还要示范啊？不要了，不要再示范了，不要再示范。对，我本来想说看那220电，你能？好，来，谢谢，可以往下，来下一位。